这样的炸药还有吗？这是安生制作的样本，只有这一个。我弹药也不多了。我也是，你先走，我掩护。这种情况，咱俩谁也走不了。 已经快要丧失战斗力了，命令部队再次发起进攻，别忘了，尽量抓好口。哎，向右掩卫，三队直营，四面。不行，咱们得帮他们一把，要不然他们逃不出去啊。可是我们没枪没炮，该怎么帮啊？走，咱们打开蒸汽阀门。
我要去留级医院里面最好的医生过来，我也得活着。嘿，来，你的伙伴呢？伙伴呢？ 封板！快！我一听见枪声，就赶快跑过来接应你们。啊！日本人马上就要过来了，他们一过来就要把这个地方包围起来进行搜索。快，跟我从这儿跑！我要起来，我要靠近。 进来。怎么了，王经理？二少爷，刚刚接到夫人的电话，叫你赶紧回家一趟。我嫂子没说什么事吗？没有，但是听起来很着急的样子。再三嘱咐，一定让你回家一趟。车已经备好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哎呀。 你说，沈飞这么长时间到底干嘛去了？怎么还不回来？哎呀，你也别着急，可能是排长呢派他有别的任务去了。沈飞这个人吧，做事一向挺稳重的，出不了什么大事。话虽这么说，可是这么长时间没见着他，我心里还是有点担心他。要不这样吧，我们给头打个电话问问。哎，这个不行，之前有过严格规定，只许头联系我们，我们不能主动联系他。行行行，我知道了，沈飞也真是的。 大嫂，子墨，你回来了，干嘛呀？慌慌张张的。你不是给王经理打电话，说家里出了要紧的事吗？你说的要紧的事儿，不会就是上官小姐吧？对呀，我今天啊，可是好不容易才把上官小姐请到家里来的。哎呀，我的大嫂啊，你为了吃顿饭还真是费尽了心机啊，我还以为大哥出事了呢。乌鸦嘴，你大哥会出什么事情啊？ 我已经跟他说好了，他一会儿就会赶回来。你们俩先坐，我去厨房看看准备的怎么样了。坐。你那么多事情要处理，干嘛还答应我大嫂来我家？你不了解情况就别乱指责人。今天你大嫂来找我的时候，林霜就在我旁边。我要是不答应她的话，她当时就能看出我跟林霜的身份了。 林霜怎么会去你那儿？说来话长，林霜今天差点被日本人抓了。今天监视到，田中信一去了孙记断崖场，后来里面发生了激烈的枪战，我们现在正在查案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说好了暂时按兵不动，李子木那边应该不会有任何动作，我们也没有任何计划。那是谁在跟田中信一交战呢？ 唐顺真呢？他说出去看一下情况，这件事情该不会跟他有关系吧？哎，唐组长回来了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出什么事了？我和林队长有事情谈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 到底出什么事了？我约沈飞一起去孙记断崖场查看情况，结果偶遇田中信一，所以你们就动手了？这种机会可遇不可求，岂能放过？
结果刺杀失败，遭到田中信一围捕。那沈飞呢？沈飞生死不明。一定要尽全力把他救活，我需要他的口供。嗨，听到没有？一定要把他救活。嗨，大佐阁下，中川君玉碎的事，要不要向大本营汇报？这件事情先不要让任何人知道，包括对那些研究人员都要暂时保密。不能让任何事情打乱佛印计划的研究。可是大佐，如果上面怪罪下来，上面更看重封印的成果吧。只要我们最新的毒气试验成功的话，没有人会在意牺牲一个忠诚精英。属下明白了。你去秘密通知李远航，让他带着审讯的药物到这里来。审讯的事情他比我们有经验。大佐阁下，地下实验室是秘密的，连川岛将军都不知道的地方，如果通知立原科长，会不会显得不太合适？为了撬开这个人的嘴巴，没有什么是不能做的。李元昊是值得信任的，我们需要他的机器和帮助。嘿，真希望开门的人是沈飞。你们这是怎么了？李子木呢？回来了吗？哦，他下午有事出去了，现在还没回来。你怎么了？一脸心神不宁的样子。啊？沈飞他……沈飞？沈飞怎么了？哎，你知道什么赶紧告诉我们行不行？啊？沈飞为了掩护我，现在生死不明。他怎么会跟你在一块？为什么？你不要激动，我们现在当务之急是找到李子木，然后再从长计议。要找我们排长必须通过上官静云，我们不能擅自去找他，知道吗？你说这个我倒是想起来了，今天下午李子木的大嫂去医院找了上官静云，现在上官静云应该和李子木都在理工馆，我现在就去找他们。你们不要动啊，尤其是你不要动。你告诉我们，到底发生什么？啊？还是等李子木来一块说吧。不行，我现在就要知道他到底怎么了，他为什么生死不明？大嫂，这大哥也太不守时了，非要把静云叫到家里来吃饭，结果自己还没来。我已经跟你大哥说过了，他一定会赶回来的，你也理解一下他，他最近工作繁忙。大嫂，你别搭理他。大哥要是公务繁忙的话，不用为了我专门赶回来。你是谁女朋友啊？怎么老是帮着他们说话？我这是帮理不帮亲啊。再说了，你得改改你自私的毛病啊，多为他人着想一下嘛。静云说的对，你呀就应该学着心胸宽阔一些。大哥回来了。啊，坐吧。大哥大嫂，你们也太偏心了吧，只要静云在，
他说什么都是对的，我做什么都是错的，是吧？嫂子可能是有点偏心，但是我绝对是一视同仁。你看看人家静云多大度啊，他起码能够体谅我工作的不容易。你呢？我要是不体谅你，家里能是这番景象吗？是，你要不体谅我，你早离开上海了。哼，我就知道你会说这样的话，你能不能成熟点啊？好了好了，一家人总算到齐了，咱们就赶紧开始吧。行，为了一家团圆，干杯。干杯。干杯。香喷喷的馄饨。停吧。小姐，走吧。谢谢。请问你找谁？我是你们二少爷的朋友，我的名字叫柳霜。哦，您稍等，我进去通报一声。你们两个交往的时间也不短了，我跟你大哥商量了一下，想尽早把你们的婚事给定下来。大嫂，嗯，我们俩都还没商量这事儿呢，你们着什么急啊？商量你们俩的终身大事呢，你什么态度？什么什么态度？我们俩还只是彼此有好感的阶段，根本就没到谈婚论嫁的地步。对啊，不谈婚论嫁干什么啊？你们俩既然情投意合，年龄也不小了，该结婚了。哎，静云，你别理他。我问你啊，你自己什么态度？大哥，处长，嗯，外边有一个姓顾的小姐说找二少爷有急事。你告诉他，二少爷不在，而且以后也不要再来找二少爷。好，别，我去看看。看什么？这样吧，把他带到客厅，我去见见他。是。胖子，胖子，你给我冷静点！胖子，你冷静点！胖子，你抓住我！小飞现在生死未卜，我不能自乱阵脚！胖子，你让我打死曹春枝这个王八蛋！冷静啊！明浩，你放开他，让他打我一顿，我也舒服一些。你可闭嘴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打你能让沈飞安全回来的话，我打死你的心都有。可现在说这些有用吗？有用吗？啊！不行，不能这么干等着，我要去找他。胖子，你听我说，你冷静。医生，让开。胖子没什么两样，胖子，你冷静啊，胖子，冷静，让开，除非你开枪打死我，否则在李子木来之前，我是不会让你离开的。让开，胖子，安生，对于沈飞最愧疚的人是我，最想救他回来的人也是我。可是咱们现在这样盲目的行动，正是敌人所希望看到的。觉得我说的不对，现在就开枪打死我，我绝不会躲。胖子，你听我说，胖子，他说的有道理，有什么事儿，等排长回来再商量，可以吗？啊！如果沈飞有什么三长两短，绝对杀了你，顾小姐，找我们家子木什么事情啊？哎，大哥，顾小姐是我的客人，能不能别问那么多？你别说话，我在问顾小姐。李先生，您在最好了，有些话我也想当着您的面跟子木问个清楚。我们俩的事儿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你们俩什么事情？李先生，您就不要装糊涂了。我跟子木在大光明旅店那一夜，我记得还是您派人来接他的吧？您的手下叫什么名字来着？
子木，你看我记性不好，把他名字给忘了，叫什么来着？顾小姐，那个，我觉得你可能不太了解我们家子木。我们家子木亲口跟我说的，他跟你在一块儿只不过是一时兴起罢了。如果你今天是想要来赔偿的话，我可以考虑。但是如果有别的想法，我劝你啊，趁早打消这个念头。李先生，你这么狡猾，未免也太看不起人了吧？我跟李子木在一起，绝不是贪图钱财。当然了，我也不缺钱。我喜欢的是李子木的人，而且我相信他对我也不是一时兴起。所以今天我来呢，只是为了让李子木兑现他对我的承诺。李先生，您又何必要对我一个弱女子讲话如此咄咄逼人呢？大哥，以后我的私事你别管了。李子木，静媛，你听我解释。其实，子木，他是谁啊？你为什么要向他解释？他就是子木的未婚妻。什么未婚妻？只是女朋友好吗？骗子！好了，这下你高兴了吧？吃饭，吃饭，吃什么饭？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都走了？好啊，走了好，走了我们李家就清静了。吃饭。吃饭，吃什么饭啊？还我说你俩演技可真够好的，不过话说回来，有必要打这么狠吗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情况有新的变化，这儿不方便说，我们还是去安生的住处吧。我说我今天心神不宁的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现在情况有些复杂，我们还需要一起商量一下。在这儿被别人看见了，容易引起误会，我们赶紧走吧。松本君请留步，立原科长随我进去。小泽君，具体小泽君的安排吧。嗨，小泽君，田中大佐找我来说是有要事相商，你怎么把我带到这里来了？立原科长，这才是丰影计划的核心所在。事到如今，大佐阁下认为没有必要再向你隐瞒任何的秘密了。哦，丰影计划的所在，核心实验室竟然在驻军司令部的旁边，让我感到很意外啊。其实只有在这个地方才是最安全的。您不知道的是，在上海的驻军进驻上海之前，我们就已经开始对丰影计划进行了部署。原来如此，请吧。把门打开，请。
他的身体情况怎么样？子弹已经都取出来了，腹部的伤势比较严重，需要长时间的治疗和观察。我关心的是他什么时候能够恢复意识，还有他的身体情况能不能接受刑讯。他虽然受了重伤，但体格比一般人强壮很多，应该很快就会清醒过来。至于讯问，只要不是过重的刑罚，应该都没有问题的。 好的，辛苦了。嗨，大佐，丽媛科长到了，正在外面等候。陶慧来了，我去开门。你在这别动啊！ 想干什么？吼什么呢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沈飞呢？他怎么没在？班长，沈飞他生死不明。什么意思？把话说清楚。你问他，他带沈飞去行动，敌人来了自己跑了。子墨。 沈飞带到哪儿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与沈飞到孙记东崖厂查看情况，结果遇到前来视察的田中信一。即便遇到田中信一，以你和沈飞的身手，完全可以全身而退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们俩都认为这是难得一遇的好机会，就果断对田中信一采取了自杀行动。结果。 出来了，却把沈飞丢给了敌人，是吧？李子墨，你不要这样，他也是迫不得已。迫不得已？子墨，唐顺之或许有其他缺点，但他绝对不是个贪生怕死的人。你先冷静下来，等他把话说完了，你再做决定。我没法冷静。 你要我怎么冷静？再等下去，沈飞很可能会命丧敌人之手。按下苏明浩，到，准备战斗。无论生死，一定要把沈飞从敌人手里抢回来。是。好，如果你决定这么做，那我们陪你一起。好，要死一起死，我也去。这是我们的事情，跟你们没关系。前几天说联合作战的也是你，怎么？ 不认账了吗？既然如此，我不反对。好，既然是联合行动，那你总要告诉我行动的地点、行动的目的，还有敌人的兵力部署吧。这些都不重要。你给我站住！这些都很重要。李子墨，如果你这样贸然行动的话，不仅救不了沈飞，还会让所有的同志都陷入险境。 我们经历了这么多的困难和挫折，好不容易接近了封印计划的核心，眼看就要成功了，你要因为你的莽撞，让所有的努力都毁于一旦吗？再说了，为了破坏敌人的阴谋，我们已经牺牲了很多的同志。你这样做，只会让那些同志白白的牺牲。 你的心情我非常理解，可是不能因为你的一时冲动而破坏了我们整个行动。如果可以营救沈飞，我们当然义不容辞。可现在的问题是，我们都不知道沈飞的下落，我们怎么救他呀？不能因为你盲目的行动而破坏了整个计划。
我们要在雪里寻找沈飞的下落。 我需要你告诉我行动的所有细节。沈飞救过我的命，我愧对他。我不想听这些废话。告诉我行动的所有细节。这里之前曾经是国民政府的地下防御工事，1942年的时候，周边的建筑。 被我们炸毁后，就彻底的放弃了。国民政府的很多资料都被损毁了，这里的资料也被毁于一把大火之中。相信那把大火并不只是一场意外那么简单吧？在进攻上海之前，我安排人员做的手脚，西风战乱，没人会在意这些。请上公馆那里保存有完整的市政府资料。 在我们的部队建筑上海之后，我就利用周边建筑重新建设的时候，构建了这个实验室。经过数次的改造，才有了今天这个规模。田中君果然是有远见，那么早就开始进行布局。不是我有远见，而是大本营的一些将领目光太过短浅。 你要明白，实际上在1935年的时候开始就停止了新式化学武器的研究工作。他们认为我们现有的武器可以应付我们所面临的战争，所以到目前为止，我们拥有的武器依然是我们之前研制过的化学武器，跟德国以及西方国家的差距越来越远。我曾经提出过向德国请求技术支援，但是高层告诉我。 德国拒绝我们的请求，虽然我们是同盟国，但是他们并不希望我们得到先进的化学武器技术，所以田中君才力推枫叶计划来研发新的化学武器。凭我们目前的技术，无论是从进攻还是防护方面，还不足以发动一场现代化规模的毒气战。所以，我要利用上海这个得天独厚的条件，在这里完成西武器的研发工作。 就这里，我们可以买到很多先进的技术和材料。更关键的是，我们可以通过间谍能够拿到西方国家研发的化学武器的资料。如果不是因为这些条件，那么我怎么会把研发地点选择在上海这个地方呢？那么田中君找我来，不仅仅是为了对我说这些吧？当然不是。 我希望英明的厉远军能够明白凤仪计划对帝国、政府中国以及世界的重要性，希望能够得到厉远军的全力支持，不要像川岛将军和那些老派一样，都是对华武部队持有偏见，以至于总是对我心存芥蒂，处处掣肘。川岛将军的想法确实有些落伍，但是我也听说，大本营高层对使用化学武器持谨慎的态度，也是出于。 担心遭到西方国家的报复，毕竟如你所说，我们的化学武器还是落后于他们的。可是现在中国没有这个能力，所以至少在征服中国的这场战争中，化学武器如果能够大规模使用的话，我们可以大大的缩短这次战争的进程。田中君，我同意你的说法，请放心。 我一定会全力以赴支持你的封印计划。不过，我现在能为你做些什么呢？这个人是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。 这个人是藏在那伙暗处敌人的骨干，今天在断崖场想要刺杀我的时候，被我们俘获了。我想请李远军帮我撬开这个人的嘴巴，挖出藏在那些暗处的敌人，解除我的心腹之患。
以沈飞的性格，他绝对不会做日本人的俘虏的，说不定他现在已经……闭上你乌鸦嘴！他不可能牺牲的，一定有办法救他出来。如果不是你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肯定不会抛下他一个人的。我不是为我自己解释，当时那种情况，我根本就无法救出沈飞。而且要把孙记断崖场的情报带给你们，我只能选择撤离。换作是我，我也会做出同样的选择。但即使是这样，我也不会原谅你，因为你在行动前没有告诉我们任何人。如果有撤退方案，就不会造成这样的局面。刚才他已经说了，他本意只是过去侦查，没想到会碰上田中信一。虽然行事鲁莽了一些，但是那也是跟沈飞商议之后才做的决定。沈飞现在不在这儿，现在只有他一个人在说，当时发生什么谁都不知道。就是，他说沈飞是为了让他出去递送情报才让他先走的，谁知道他是不是因为自己害怕逃跑了？行了，都别说了。这次通过他们勘察断崖场的情况来看，我觉得田中信一应该是在研制一种新的毒剂容器。之前所有的毒气弹都是用玻璃或者陶瓷来作为炮弹内胆，也就是盛放毒气的容器。但是呢，玻璃和陶瓷都是易碎品，在运输的过程中很容易发生意外，所以我觉得田中信一应该是想用合成金属来制作容器。这样的话，就可以解决运输和填装的难题。那以你的经验，他成功了没有？据我所知，德国和西方国家都还没有这样的技术，田中信一应该是没有完成。不过，田中信一的野心不可小看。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万一沈飞供出我们的线索？该怎么办？你瞎说什么呢？沈飞不会出卖我们的。李子木，我拜托你理智一点。面对酷刑，我相信沈飞一定撑得住。可是日本人的审讯手段，你们也是清楚的。他们有药物，我相信田中信一一定会用药物逼迫沈飞就范。子木，我们确实要做好应对的措施。下见面，好像并不是那么愉快啊。看来，你对现在自己的处境并不那么在意。我当然非常在意，不过，我更希望成为阶下囚的人，不是我，而是你。从夜色中走来，
这初阳。